这个歌手那么多人模仿，你敢说你最像吗？四大天王比赛张学友组第二名。当我想起这首歌，怕只怕龙虎综艺王的年度总冠军。哎呦，离别虽然在眼前，周日八点的模仿舞王冠军。你和我重逢在灿烂。今天晚上10点，小明星大跟班。